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大海啊。今天又是个好天气，这几天天气都不错，估计要冷一段啊。开这个电动三轮房车旅行嘞，其实它就是一个避风港。怎么说它是个避风港呢？就是刮大风、下大雨的时候嘞，你躲车里边，然后特舒服。怎么说嘞？就是那个，你比如说，有时候，尤其是到了夏天的时候，刮那个大风，外边风特大，就冬天也有啊，冬天也有，风特大，然后嘞，就在车里边，咱这个车里边，往这个床上一躺，窗帘都一拉住以后嘞，就在这里边蒙头睡觉，听着外边的雨声，刮着大风，呼呼呼呢，刮的那车还乱晃啊，感觉特别安全，特舒服。就那个时间，因为什么嘞？外边人，你要是没有这个车，也就是说你在荒郊野外这儿，你哪能避雨嘞？哪能避风嘞？你只有这种三轮房车，又在户外。我说的是户外啊，在外边正好有个这个，好像有个房子一样，那感觉特舒服。因为什么嘞？它能给你遮风挡雨，所以说它又是一个移动的家。开着这个嘞，虽然说走得不快，但是它能给你遮风挡雨，确实挺好。热的时候咱有空调，冷了咱有产暖。这个产暖再一个啊，一定要注意安全产暖啊。因为什么嘞？这个像我嘞，我就是睡觉的时候把它开一下，它后边有一个排风的地方，往下排那个二氧化碳，一定那个要做好防护，要不然它那个真能出事儿。我这个我就睡觉的时候，我把它开一会儿，然后把它关了。本身在这里边不怎么冷，它这里边温度挺高的，你看一下这，现在这里边是24度吧，24度温度，可以的。所以说，开这种三轮房车还是挺舒服的啊。它唯一的就是不快，就是走的不快，但是这种呢就适合慢生活的旅行。你比如说，它这个最大的好处就是车上能睡觉，后边能做饭。你遇上下雨天，就是刮大风、下大雨天，在车上简单你能做个饭，你也不用出去找吃的找什么就可以了。下雨咱也不出去了就。你要是刮风天气，咱也不出去了，在车上就可以了，非常舒服。做饭的这后边，这是个做饭的，我刚才做水了，把它给关住了。这的水质，这是桶水，买的桶水，测了一下没有江西、广西那边水质好，所以就买的水。在这我这里边电锅什么都有，上面也有小电锅，有煎药的，有可以简单煮东西的都可以，特别方便。我这料什么都有，挺全的。这是醋，那不是里边电锅，大电锅、小电锅都有。什么油盐酱醋，有在前面放的都有，特方便。所以说开这种车嘞，只要你不着忙，慢慢走慢慢玩，还是可以的，适合这种慢生活的旅行。你们觉得怎么样？